兄弟姊妹，大家平安。今仔是2025年6月12号。今日的经文是诗篇48篇，箴言第3章13節到18節，以弗所書第1章17節到19節。今仔日要給大家三角分享的主題是有福的人。基督信仰強調蒙福，因為咱講去宣揚基督信仰，就是去傳福音。耶穌基督佇山頂的教示嘛，提到着8個蒙祝福的教導甲提醒，咱一般講8福啦吼。但是咱要思考的是，什麼款的人會當蒙福？是什麼款是什麼是真正的蒙福？箴言第3章13節到18節安尼講着，得到智慧的人真有福氣，伊有得到聰明，得到智慧比得到銀較有利益，比對金得到的利潤較懸，智慧比紅寶石較貴氣。人所喜愛的無一項會當甲伊比，伊的正手有長惠壽，伊的倒手有好業甲尊貴，伊的路有喜樂，伊的道路互人平安繁榮。持守智慧的人對伊得到性命，堅守的人攏真有福氣。問題是，為什麼得到智慧的人是有福氣的？因為照着聖經的教導，敬拜上帝是智慧的開端。親近上帝的人，自然就會當蒙福氣啊！聖經也甲咱講，得到這種智慧的人，比迄個金銀佫較價值，比迄個寶石佫較貴重。世界無有一項任何的物件會當甲伊來相比。有上帝智慧的人，不但會當蒙福，佫較會當得到無法度比拼迄種貴重的禮物。保羅佇寫予以弗所教會的批信中間，伊嘛佫再一解來提到着迄個智慧。伊提到着上帝所賞賜迄個聖神，互人有智慧，嘛透過安尼的智慧，會通佫進一步來認捌上帝。所以聖經非常明白提到着認捌上帝，才會當蒙福，才做真正得福的人。毋但是得福賜福，佫較會當得到佫較豐盛。以弗所書第1章17節到19節，保羅的教導安尼提醒，咱祈求咱的主耶穌基督的上帝，榮耀的天父，賜聖神互恁有智慧甲啟示，通認捌伊。我懇求上帝開恁的心眼，互恁通知伊選調恁來得到的願望是甚麼？伊對伊的信徒所應允的祝福，偌尼啊豐富。佇咱信伊的人的中間，得運行的權能偌尼啊大。願主幫助咱成做迄個蒙福的人，嘛成做迄願意分享互人蒙福的人。詩篇第8篇。上主，阮的主啊，你的威嚴普及全地，稱讚你的聲透到天頂，對囡仔到嬰仔的喙唱出來。你要做要塞，封閉對敵，要消滅對敵，消除冤仇。看到你親手創造的天，你所安排的月亮、星辰。人算什麼？你遐尼關心，世間人算什麼？你遐尼照顧。
你互伊比天使小可较低，你使阳光尊贵做花冠互伊甜。你指派伊管理你亲手创造的万物，你互伊有权柄支配一切，一切的羊甲牛，山野的走兽，空中的飞鸟，海洋的鱼类甲活物。上主，阮的主啊，你的威严普及全地。感谢上帝将恩福赐予阮，互阮会当成做蒙福的人，也好了阮成做互人得福气的仆人。因为阮愿意分享，来成做更较有、更较蒙福的人。祈祷奉主耶稣基督圣名求，阿门。